分，但是这里面的气味一定让您满足。如果准备好了，我就开始朗读。左边号8975起到火爆的江南，似乎他的每首歌都成为了经典。近几年周然好像没怎么见他出现，可能是对他的关注确实少了一点。大家一定知道今天的主角是谁，肯定是 JJ 林俊杰，当之无愧。周然上大学的时候有位舍友崇拜 JJ， 似乎已经陷到了里头。最近林俊杰在小巨蛋开演唱会，嫉妒的差距让女粉丝们尖叫落泪。 JJ 现场向 Hebe 表达了爱意，希望能像歌里唱的一样在一起。有的女粉丝给了现场最糟的尖叫，希望他们能在一起幸福到老。还有部分女粉丝哭得不能行，偶像要谈恋爱了肯定伤心，有这可能。 JJ 表示出道已有10年时间，一直暗恋女神 Hebe 超过10年。 Hebe 当时就在演唱会的现场，不知道她当时是怎么想。这时候周然又有疑问了，告个白干嘛要面对这么多人呢？难道他认为这是一种浪漫，或者为了演出效果专门做的表演？最近几年似乎他也没怎么出歌，可能出了也可能是关注的真的不多。作为流行歌手最需要的就是人气，如果没了人气可能就赚不到 money。再或者这个告白就是一场炒作，为了聚集人气什么都可以做。演唱会的差距也让他成了焦点，他的微博粉丝立马涨了好几万。周然这期节目能想到一个后果， JJ 的粉丝肯定会来攻击我。不过也没关系，这只是我的想法，毕竟周然有个非常锋利的嘴巴。娱乐圈的水太深实在搞不懂，其实周然也想让他们俩能成。俩人都不小了，为了工作不考虑感情，难道爸妈都不催吗？这怎么能行？周然说新闻已经播报完毕，这期节目一定会受到不少攻击。不过周然也有超强的抵抗力，只是和凤姐有一定的差距。